陈平，我喜欢这样贴心疼我的你，这样理性正面的你。从那年冬天我们牵起彼此的手，到现在4300多天的日子中，有欢笑，有泪水。我一直相信，所有事情的发生都是上天最好的安排，而我很感谢老天爷让我遇见你，爱上你，被你所爱。在未来的日子里，希望我们能像现在一样，相互包容，彼此扶持，一起看剧，一起打闹，开开心心的过日子。现在我要对你说我以前不曾对你说的，我爱你。季璇，你还记得我们交往的日子吗？12月15号。在10年后，我们选择在12月15号这天一起白头到老，决定要结婚了。这过程中或许有悲伤，有泪水，有快乐，有欢喜，可是我们一起熬过了。其实我已经不记得我们在一起多久，可是那都不重要，因为只要身边永远陪着我的那个人是你，永远陪着你的是我，那就够了。我曾经把自由看得比什么还重要，一心想要飞，直到遇见了你，决定有安定下来的感觉。我觉得我可以为了你选择放弃自由，从垦丁要回屏东，就为了和你有一个家。亚里士多德曾经说过，吾爱无私，吾更爱真理。我现在想对你说，吾爱自由，吾更爱你。